现在看的人101个人都结束了，结束了，还要赶第二场，还要去第二场。 我们刚刚做完 live commerce， 然后过来这边吃饭，但是我们的工作还没有结束，现在来了东大门，还要去买衣服，所以要补充一下体力。刚才是你妈妈打给你吗？我妈妈。刚才你在车上和你一个人讲电话，小女朋友。我哪里有女朋友？很适应吗？ 不是跟男生讲话吗？啊，好像跟女生讲话的样子。这应该是你妈妈，因为你家里没有女朋友。哦，没有女朋友，我只有妈妈而已吗？<笑>我跟谁？女生只有我妈妈吗？<笑>你像我还有姐姐呢。哦，对哦。Shopee 有卖，嗯，那个 W Concept 也是有卖。这么大。我在楼下看到那个。没人看。Visa。 我们该经过啊。那个 Stella 姐有吃蔬菜吗？嗯，这个可以。Stella 姐。Stella Luna，其实在韩国呢，就后面一定要加 Luna， 不能直接说 Stella， 后面有礼貌的。我知道，可是我这样，姐。嗯。这个菜是不是叫做什么？它这个菜名有点像垃圾。垃圾？哈哈哈哈哈。啊。你知道？西雷吉，西雷吉。嗯，那个好像是有的卖。 시래기应该一般的超市都会卖的。시래기，시래기。这是日本的鱼子粉。哦，真的哦。哦，谢谢。感谢。哦，感谢。哦，他嫌我们不够多食物。他真的 rice ball 我们叫주먹밥。哦。这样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 没有，你讲，你讲，你讲。哎，我们家咪的，我们家咪的。有这样的男生多好呀，是不是？嗯。所以，假如我们公司不是现在有5个女生吗？嗯。不会问那个吧？整个世界只剩下我们5个，你觉得很合？哪一个是最靠近？啊，你说我现在要选择，我5个人当中选一个。对。我看每个人的这个。 都不一样嘛，魅力都不一样，都可以啊。啊，最接近，最接近，选一个，一定要选吗？不行啊，当然，不然我们问来干嘛？给我们猜一下，你们猜一下吧，我会喜欢谁？罗贝尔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不是诶。那谁？是你吗？不是啦。为什么你们叫罗贝尔？ 就女人哦，因为我们几个当中，她都是叫女人的那个。要是，<笑>要是对性格来说的话，可能她比较靠近。嗯。哦，但是长得来说的话，陈丽比较靠近吧？啊，陈丽娜。她，对，她可以。 但是你也很好，你也很好，这样缩短一点。对，跟Jolene跟Lebel，你会选谁？通常吗？就他了。哦，这是客气的意思吗？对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真的，我觉得每个人都有魅力。嗯，看是直接是 out of the story 哦，对，没有，天也很可爱啊，我觉得他很可爱。 她性格很可爱，很小女生。嗯，我希望 Kate 不要看这个视频。61到72，一分他的这个。本来打算是他们刚开始的时候要拍，但是刚才我们很忙着，所以拍不了什么东西。 现在我们这个白的东西就是这些东西，全部都是卖光光了，全部都卖光光了。啊，好累啊！我也刚才跑来跑去，真的很辛苦。现在他们都快结束了，这是最后一件，马上就结束了。他们 ending pose。 哦，现在都几点了？现在都3点了，凌晨3点，不，这不是下午3点，是凌晨3点了。你们要拍阿玲的，你们去 follow。
Alexa, this is the denim jumpsuit.